好不容易给你找来宝贝，你不要了？不是，你快下来，为什么你身上都是干的？没事吧？我有碧水诀，无大碍。还说你不是仙人，还装。就这，那么大一蚌壳，你逗我呢？当然不是了，你先闭上眼睛。啊，闭上了啊。闭上。嗯，闭上，闭上，看不见了。好了，你看。好看吧？可是月亮呢？你不是跟我说月亮河里捞月亮吗？难道就是这个吗？看好了。在月亮上面，还有星空。摘下来吧。什么？只是给你看看罢了，我可是要卖钱的，不许耍赖。啊，对。